男人只有情到深处才会有这五种行为。当男人深爱上一个女人时，他看你的眼神都充满了爱意，这份感情用一句话表达，就是情到深处难自禁。一，记得你的每一个爱好和习惯，你的兴趣爱好会慢慢变成他的兴趣爱好，因为他会陪你去做你喜欢的事，所以时间久了，你们的兴趣爱好就变得越来越像了。你喜欢什么颜色，吃饭的时候喜欢吃什么菜，对什么东西过敏，这些他都清清楚楚，并会按照你的喜好规划你们的生活。啊，会和你一起分担家务，不管是恋爱还是婚姻，你们在一起的时候，他都会和你一起分担家务，并嘱咐你不要太辛苦。如果他有空，他就会亲自下厨，为你做一些你喜欢吃的东西，把你养得白白胖胖的，都不嫌你胖。三，会在朋友圈里晒你的照片。恋爱的时候，他时不时会在朋友圈里晒你们的照片，或者干脆把背景图换成和你相关的图片。结婚之后，他也会发一些与你相关的东西，比如你做的饭菜，你们一起旅游的照片，一家三口亲密的照片等等。四，任何场合都会带着你，真爱你的男人走到哪都会带着你，只要你愿意，他巴不得把你拴在自己身边，每时每刻都和你在一起。在朋友面前，他也会毫不吝啬地夸赞你，逢人就介绍说你是他的女友老婆，在其他女性朋友面前也会和你恩爱如初。五，对自己一毛不拔，对你却挥金如土。和你在一起，他会把最好的东西都给你，哪怕他的收入不是很高，他也不希望你受委屈。出去吃饭的时候，你想要吃好的，他不会骂你事多或者败家，你想吃什么就吃什么，只要你开心，偶尔消费一下并没有什么大不了。